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天气播报。明天呢，会有一道微弱锋面掠过台湾的北部，后续东北季风会稍微的增强，不过这波东北季风的强度很弱，因此没有带来明显的冷空气。但在北部跟东南部的天气还是会有所转变，会转为阴有雨的天气。中南部地区呢，相对天气还是比较稳定，不过山区可能偶尔会有一些零星降雨的机会。再从卫星图上，我们可以看到大部分的云系有比较偏北一些，大量只通过到台湾的北部，但因此在中南部地区呢，相对还是比较晴朗稳定的天气。而今天呢，东北季风持续的减弱，是比较偏向东南风的一个环境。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北边呢，是开始有一些低压发展，到了明天的白天呢，会有一道微弱的锋面呢，尾端会掠过台湾的北部，造成在我们后续东北季风逐渐增强。我们看到在北部东半部地区的降雨会稍微的增多，但是在中南部地区被风侧，相对天气还是比较稳定一点。而东北季风很快在周末就会逐渐的减弱下来，到了下周一。可能又会有一道锋面系统从北边通过，到时候预期在北部东南部地区还是会持续阴雨的天气，因此呢，从未来几天的降雨，我们看到今天还算是比较稳定一点，在东南风的环境之下，只有在东半部以及北部有一些零星的雨势，但是到了明天，随着锋面逐渐的通过呢，在我们的北部以及我们的东半部地区呢，都会有一些比较降雨比较增多的一个情况。不过我们看到未来几天在东北季风周六周日持续减弱之后呢，降雨又会逐渐的减少了，在中南部地区呢，都是持续的比较稳定的一个天气形态。因此从未来4日天气降雨分布，我们可以看到呢，明天在微弱锋面通过的时候呢，除了在我们的大台北以及东半部地区会是有短暂阵雨的情况之外呢，一直在从西半部从桃园一直到新竹苗栗的山区可能会有比较明显的降雨，也会有一些一波降雨发生，但是中南部仍然是比较稳定的。在周六周日呢，随着东北季风逐渐的减弱，又再度转为偏东到东南风的一个环境，水汽是逐渐的减少，我们看到整体的降雨都比较明显的少下来，最后在东半部地区有稍微一些零星的降雨发生。不过我们要留意的是，在下周一哦，又会有一道锋面系统从北边通过，因此北部跟东半部地区还是会持续容易降雨的天气，请大家要特别留意。中南部地区呢，仍然受到锋面影响不大，因此可能会云量增多，不过还是不会有明显的降雨。再从看到未来一周的温度趋势，我们可以看到，明天呢，在锋面掠过东北季风稍微增强的情况之下呢，高温有略微的下滑。不过我们看到，因为冷空气不强，所以低温没有明显的改变。在周六、周日呢，随着东北季风持续的减弱，气温是逐渐的回升。不过呢，在下周一锋面再度通过之后呢，冷空会有一波比较明显的冷空气南下。在下周二三呢，可能会有受到冷气团的影响，我们看到高低温都有比较明显的下滑。转冷的感觉会比较明显哦，而中部地区呢，我们看到呢，前中期的气温变化并不大，不过在下周二三也是有比较明显的气温下降的趋势，南部地区也是一样哦。我们看到下周二三这波冷空气哦，强度是比较强哦，可能会来到冷气团的等级，因此呢，南部地区也会有受到明显的影响，有比较明显的降温的趋势。而在东部地区呢，在明天东北季风稍微增强的情况下，也是明天有高温稍微的下降。不过呢，在很快在周末又会逐渐的回升，一直要等到下周二三受到冷气团的影响，气温就会逐渐的再度下滑。最后再次跟大家提醒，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天气还算是比较稳定，在东南风的影响之下。不过呢，在西半部地区呢，要留意在夜晚清晨可能会有局部的雾或是低云发生的机会。而在明天白天呢，随着微弱锋面逐渐通过北部、东南部地区，会是开始转为阴有短暂阵雨的天气，请大家注意在外出的时候呢，要记得把雨伞带在身上了。在中南部地区虽然天气比较稳定，不过我们看到空气品质会是比较差，尤其是在台南以南到高屏地区，空气品质还是可以来到对敏感族群不健康等级，请大家在注意外出的时候记得佩戴口罩，避免从事户外剧烈的活动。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播报。